4月1日下午，中国国民党前主席马英九率领20名台湾青年学子抵达深圳，开始了为期11天的参访交流之旅。在机场接受采访时，马英九深情地说，两岸同属中华民族，这次访问大陆之行既是和平之旅，也是友谊之旅。这也是马英九时隔一年再次访问大陆，一时间也是引发了世界各国高度的关注。那么马英九此行将去往哪些地方？行程安排又有什么门道？大家好，欢迎来到星球热点，国家大事从不缺席，舆论场中抽丝剥茧，聚焦独家中国资讯。点赞、订阅、加小铃铛，带你用不一样的视角读懂中国故事。4月1日上午，马英九率20名台湾青年学子一行人正式从台北桃园机场出发，搭乘南航 CZ3088 航班，于当日下午抵达深圳宝安国际机场后，开始了为期11天的广东、陕西、北京等地寻根交流活动。只见舱门缓缓打开，马英九面带微笑地走下舷梯后，机场工作人员向其送上鲜花，马英九与其握手致谢。随后，马英九笑容满面地来到了欢迎队伍前，与国台办副主任潘贤长握手，二人亲切地互动寒暄。广东省委常委王瑞军、广东省台办主任钟辉鄂、深圳市常委王强等纷纷在机场迎接。走过媒体区时，马英九也是开心地向媒体记者们挥手。这是继去年三月马英九率台湾青年访问大陆后再度率团来访。访问团除了台湾青年学子外，随行成员中还有马英九基金会执行长肖旭岑、政治大学荣誉教授邱坤玄等。马英九在机场表示，此行既是和平之旅，也是友谊之旅，自己唯一能做的就是尽一己之力推动两岸青年的交流，推动两岸民间减少敌意，累积善意。为了表达对马英九的欢迎，深圳最高楼地标性建筑平安金融中心大楼还特意打上了两岸一家亲的标语。最直观的意思就是，两岸人民血浓于水，平安才是两岸人民的共同心愿。随后，马英九和20名大九学堂青年学子相继到访了大疆、腾讯、比亚迪公司以及港珠澳大桥等。大疆是马英九率台湾青年在深圳参访的第一站。抵达大疆展厅后，马英九一行参观了由大疆研发并生产的行业无人机、农业无人机、影像产品等。这是我们推出的折叠式无人机，只有249克。讲解员举起一个巴掌大小的无人机，顿时吸引了参访团成员的目光。那不就是相当于一部手机的重量吗？随团台湾青年仔细听取了关于产品参数和应用场景的介绍，不住地发出感叹，纷纷拿出手机拍照。在介绍到大疆灵犀手机云台时，能够自动跟随人物转动的镜头也引起了马英九和台湾青年的浓厚兴趣。我们针对网络直播等场景开发了这款产品，它拥有很多智能的功能，可以根据被拍摄对象的位置信息实现自动追踪拍摄。听到讲解，马英九饶有兴致地体验产品功能，几位台湾青年随后也兴奋地围拢上来，掏出手机对准手机云台摄影框中的自己，微笑着毕业打卡。随后，马英九和台湾青年还来到了腾讯深圳总部滨海大厦，腾讯掌门人马化腾亲自接待，详细介绍了腾讯在产业互联网、数字化基础设施、人工智能、移动支付等方面的发展情况，并赠送了广东醒狮的文创产品。可以刷掌支付的地铁闸机、远程驾驶位于长沙的无人矿机，延迟低至100毫秒，在一项项黑科技前，参访团成员不时停下脚步细细查看。目前我们的港澳台英才计划已经正式开启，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可以扫描我们前方的二维码报名。参观结束时，腾讯向随团台湾青年发出实习邀约，现场再度掀起一波拍照热。以比亚迪为代表的电动汽车是今年大热出圈的新三样之一。比亚迪董事长王传福详细地向马英九一行人介绍了电动车市场的行业动态、比亚迪的科研、市场等信息。值得一提的是，在去年访问时，马英九就曾在重庆市赛力斯汽车两江智慧工厂车间内试乘过新能源汽车。当时他就频频竖起大拇指点赞，台湾青年也是在各种比亚迪车型前拍照打卡，并感慨大陆新能源汽车的快速发展。当天晚上，马英九和台湾青年学子还前往了位于深圳湾畔的深圳人才公园，
霓虹闪烁中，数百架无人机腾空而起，依次变换出棒球、帆船等造型。青年学子们也是又一次举起手机拍照记录。在当天的最后一站，马英九一行人到访了平安金融中心，这里地处深圳城市中央商务区，高楼林立，有中国的曼哈顿之誉。平安金融中心高近600米，是深圳第一高楼，也是中国第二、世界第四高的建筑。从位于116层的云际观光层俯瞰，深圳、香港两地的夜景也是尽收眼底。众所周知，这是马英九自去年以来的第二次访问。鉴于当下的敏感时机，此次访问尤为重要。去年3月27日至4月7日，正值清明节，马英九来到大陆进行祭祖、返乡寻根。而今年的参访行程同样正值清明节，也同样有祭祖、返乡寻根的活动。但我们不能忽视的是，眼下正值5月20日之前，马英九此次前来会不会担任两岸之间的某些沟通角色，想必大家也是十分好奇。虽然到目前为止，马英九方面并没有透露更多的信息，但从他此次的行程以及大陆对其的接待规模，小编大胆猜测一下。首先，从行程上来看，去年马英九全程都没有去过北京，所以就不存在与最高领导人见面的问题。但今年不同，从公布的行程安排来看，最后一站最值得关注。目前，马英九已抵达广东，将一连待3天。4月3日下午将前往陕西，也是一连待几天。4月7日，他将于下午抵达北京，然后再待几天。小编还记得，马英九去年的最后一站是上海，中途会到访湖南等地，可见全程都是民间私人的性质。而这次的最后一站却是北京，这背后释放的信号就值得关注了。其次，从大陆方面对马英九的迎候接待来看，也是较去年提高了规格。首先，从迎候的规格来看，4月1日下午，马英九抵达机场时，是由国台办副主任、广东省台办主任等人亲自迎接的，而去年可没有这么高的规格。再根据小编了解到的情况，4月1日晚上，国台办主任还在深圳某宾馆与马英九等一行人一同举行了晚宴。值得注意的是，国台办主任应该是在3月31日就抵达了深圳，而去年国台办主任是在马英九大陆之行的第4天才出现的。以上虽然都只是细节，但西方人常说魔鬼都藏在细节里，所以很多重要的安排，小编个人觉得可能都藏在了这些细节里。另外，马英九抵达之后的行程也非常繁忙，上面小编有提到，在这里就不细说了。小编想说的是，这3家企业不仅代表着大陆的高科技水平，同样在世界上也有一定的影响力。马英九带领着台湾地区20多名大九学堂学子参访这3家企业，显然对拉近两岸青年之间的距离是有好处的。而且从马英九出发前在台北机场发表的讲话来看，他此次前来最主要的目的就是传递和平的信号，所以此次不但是和平之旅，也是友谊之旅。坦率来讲，这与去年的祭祖返乡寻根有着些许差别，所以对于马英九之后到访北京的信号，小编也是抱有相当浓厚的兴趣。4月2日，马英九也在广州中山大学发表了演讲。还记得去年的今天，法国总统马克龙也曾到访过中山大学并发表讲话。除此之外，马英九也参访了黄埔军校的遗址，以及辛亥革命72烈士的墓地等。之后他就要到陕西了。大家都知道，中华民族的根便是在陕西，并且陕西也有相当浓厚的红色色彩。从4月4日到7日，整整3天的时间里，马英九除了祭拜黄帝陵和做一些其他寻根之旅以外，还有哪些是和当代中国红色文化有直接或间接联系的行程？小编也会持续跟进。4月7日下午，陕西行程结束，马英九就将启程前往北京，开启北京的参访行程。海外有传闻表示，4月8日马英九将与中国领导人见面，不过这些仅仅是海外的传言，我们一切以官方的行程为准。小编觉得，马英九这次的访陆之旅应该说是承担着使命的，这个使命有他个人的使命，也有替国民党承担的使命，以及替台湾地区承担的使命。不过他在前往广东的飞机上就曾说过，他已经离开公职8年了，目前既没有公职也没有党职，所以完全是以一己之身来传递和平的。
说实话，抛开政治不谈，小编还是很认同他浓浓的中华情与和平情的。毕竟作为老百姓，我们最想看到的就是和平。好了，今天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如果你喜欢小编的影片，还请大家多多点赞转发，让更多的人一起见证中国进步。关注我的频道，这样既能回顾往期视频，又不会错过之后的精彩内容。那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